长夜尽明，众人进入般若浮生梦之后，分别成为了梦中的人物，去经历他们的爱恨生死。而黎苏苏化身的桑九是一个天生仙髓的棒族公主，这一点和黎苏苏很像，天生仙髓有多难得，所以也有人说桑九其实就是黎苏苏的前世。而她嫁给明夜，看似缘分，实则是霸王一开始就算计好的阴谋。魔尊偷袭，明夜身负重伤落在墨河之中，意外吸走了镇水冰晶。眼看着桑九献出仙髓护佑水族，霸王转身就算计上了明夜，让他娶桑九，看似邪恩已报，实际上更像是早已算计好了一切，甚至他和魔尊关系匪浅。成婚之后，两人井水不犯河水，加上桑九勤奋，明夜也愿意教他。同样是水族，明夜本就是蛟龙，又身负水族至宝，对桑九的身体自然大有裨益。除此之外，就是对桑九好的两个上神了，一个是初皇，一个就是带黎苏苏回到500年前的时间之神。而传言初皇就是黎苏苏的生母，剧中不清楚。可惜霸王千算万算没算到明夜有一个这么心机深沉又疯狂的追求者，天欢狠辣地灭了整个墨河水族是霸王没想到的。他以为桑九嫁给明夜，假以时日，定然能够再次修得仙髓，到时候墨河一族都会与有荣焉，可惜打错了算盘，也把所谓仙族想得太善良了。墨河水族被灭，弱小的桑九想要复仇，只能修一些旁门左道的法术来强大自己，在诛杀数百仙人之后练成了青世之玉，并诛杀天欢之后也死于天雷之下。而明夜作为一个冷眼旁观者，但凡他多关心桑九一些，也不至于等到他去世才后悔。而青世之玉身负诅咒，选择淡台进的原因，也是因为桑九对明夜也是有恨的吧。若不是他的出现，他怎会失去仙髓，全族被灭。而霸王自以为给女儿选了一个最好的归宿，却没想到亲手造就了女儿的悲剧。